糖尿病的人吃上1个星期，你就会后悔，后悔没有早点买。不是1斤，不是2斤，是整整3斤。排名第1的这个竹盐枇杷干一定要经常吃，就这么一大袋，非常适合经常爱放屁、指甲有竖纹、走2步就感觉很累的家人们。又到了吃竹盐枇杷干的好时候，这个东西不是你们吃不起，而是你们买不到，它就是手麻脚麻最害怕的食物。枇杷是糖尿病最害怕的果干之一，很多人都不知道它的好，其中含有大量的纤维素、有机酸类黄酮等活性成分，有助于加快胰岛的分泌，提高胰岛素的敏感性，同时还能降低胆固醇水平，是真正的营养健康食品。精选福建云霄的5星大枇杷，人工挑选自然晾晒而成，不加糖，没有任何添加剂，吃在嘴里酸甜软糯，满满的维生素和膳食纤维。特别是家里有老人小孩的，趁现在活动拍一发3袋，赶快多囤一点吧。